李昌钰，国际著名刑侦鉴识专家，在他几十年的从业生涯中，侦查破获8000多起刑事案件。1965年，27岁的李昌钰作为当时台湾最年轻的警长到美国深造，从此展开了他传奇的人生。李昌钰初到美国，口袋里仅有50美金。他是如何最终跻身主流社会并得到认可？对于一个懵懵懂懂的留学生来讲，他又是如何成为一个受人敬仰的华人警长呢？作为手握案情关键资料的警长，面对100万美金的诱惑，他该如何选择？近日 ，ACM 萌传媒对李昌钰博士进行了独家视频专访，下面让我们走进他的传奇一生。就是作为美国犯罪学家和专家呀，在美国呢，您又是美国警界最就是权威最高的一个华人，那么您认为华人应该如何在西方社会中立足，并成为行业的顶尖人物？好，第一个，我们要能够参与 participate 整个的 greater community。这个好像我是鉴识科学界，我们有鉴识学会，有 National Society of Forensic Science， 有 National Academy， 有世界性的组织。第一个你要参与，但是很多我们中国人一般参与就是参加一个协会，交一点会费，你参与要 participate， 就是要不但要去开会，而且要发言，要发表 演讲论文，然后从参与就变成 accept 所有其他的世界各国的人要 accept 你这个专业，他认为你是他们的一员，不再给我们当作一个中国人。Accept 以后，那你就要 lead the group， 要带领这个团队到提高，再到更进一层专业方面。那这样的话，你的同行同业就会认为你是 leader of the field。那 leader of the field，那你的 responsibility 就很大，你责任很大，你要怎么样培养下一代的人，尤其我们年轻的中国人希望他们能参加我们的行列，所以你要怎么样训练他们， provide 给他们一些机会，怎么样提拔他们，怎么样给他们一些奖学金，让他们有机会。因为我们中国人到美国，我们这一代，你们那一代已经好多了，我们那一代非常辛苦的，我们前面呢那更辛苦，因为传统的外国人对我们中国人的看法，就18世纪来修筑铁路的，后来就是开洗衣店跟餐馆，当然现在21世纪不同了，在各行各业都有很多优秀的中国人，所以希望他们不但要自己优秀，而且要更要培养后边的，希望他们也能跟进。我起先不想做，我一生不想喜欢做厅长啦、局长啦，但是那个 opportunity给我一个平台，打开了一个 glass ceiling， 因为传统这个警政方面，美国200年的历史都是白人，都是男人，都是个子又高又胖的白人，所以我妈妈叫我一定要打开这个 glass ceiling， 好好做未来的从事警政的中国年轻人也有机会做厅长。
所以非常重要，我们要就是要从 participate 到 develop， 然后 accept by the community， 然后变成 leader of the community， 然后 prepare the future generation to take over。其实呢，像您刚才所说的，就是人要有一个梦想，而且要敢于去突破这个东西。突破了它之后，你只要敢想，并且积极参与、投入进去做了，那我相信有一天一定会实现您的些想法。对，一点讲，你讲得非常对。我们每个人，假如没有一个希望，没有一个梦想，那你人生还有什么意义？对。所以，不管年轻人，即使我年纪很大了，我还是有梦想，要不断地朝着你的梦想去，那你就能够觉得人生很充实，然后人生觉得充实，生活就会愉快。那您刚才说您到现在仍旧有梦想，那您现在的梦想是什么呀？我现在梦想很简单，就是培养年轻的人，说 education provide opportunity。所以我到世界各地去演讲，并不是为了旅行啊，或者到哪里，像我以前念书的时候，我的指导教授他得了诺贝尔奖金，所以我常常说我很羡慕你啊，你到各地大家都 roll up a red carpet， 吃最好的，住最好的地方，吃最好的东西。他就跟我讲，那时候他因为得了诺贝尔奖金了，所以他就说 Henry， when someday you be somebody， you're going to hate your life。 所以我现在体会到他，因为你到各地，就你自己没有时间了，你已经不是为自己而活，你变成一个 public figure， 变成一个公众人物之后，你的一言一行一动每个人都在注视。其实你很希望到没有人的地方给鞋子脱了，看本好书，喝杯好茶，能够娴静一下，并不希望能够永远有 limelight 闪光灯啊，或者很多人鼓掌啊。这个人生的舞台，我们要认清楚，总有要退下来的一天。所以我现在的梦想就是能够平平安安的enjoy my life。 我相信喜欢您的这些所有的朋友们都希望你能够 enjoy your life， 能够实现您最终的梦想。对，我知道你起初来美国是1965年。对，那年你做过调查了。调查是对喜欢的人总是会要搜索一下，看一下他的经历，然后从中看能不能学到什么。1965年，您到了美国，您当时说，当时蛮穷的，很穷，很穷。就50块钱美金，就50块钱，英文也不会讲。对，那当时您觉得到美国最大的一个困难对你来说是什么？最大的困难就是语言跟生活，要克服语言。因为你要工作，要上学，你语言一定要好。生活，你要至少吃得饱。同时那时候我已经有家了，我跟我太太又生了2个小孩，所以你要抚养下一代，而且自己要交学费、生活费，所以责任很大。语言、生活是您两个最大的一个挑战和困难。那您语言是通过多长时间就攻克了呢？语言一般我们中国人文法都很好，因为我们背得很好，能写但是不能讲。所以我的 suggestion 建议他们就是要勇敢地讲，不要怕讲错，尽量讲。你讲得再好，还有人会批评的。他们没有东西好批评我，就讲 You speak with a Chinese accent。 我当时开年轻的时候还很介意，现在一点都不介意。我说 I'm proud of
my accent。美国人哪个讲话没有 accent？ 前总统 Jimmy Carter， 他讲的是 Georgia， 这个 Bush 讲的是 Texas， 所以每个都有 accent。我们 immigrate 到美国当然有 accent， 你听不懂是你的事情，不是我的事情。所以你请我来演讲，你付了钱听演讲，你听不懂，那你太差了。哎，听您这么说，我觉得仿佛给自己也打开了一扇窗。因为过去我也很，不是过去，现在我也很介意怎样能够想办法说话像纯的美国人一样，标准一样。什么是纯的美国人呢？对，后来对，像您说的，本来美国就是一个大的移民国家，对，不同地方的人来，对，哪个没有口音？对，你假如讲 British accent， I park my car， 人家更听不懂了，并不是像英国的腔调就是标准，美国人讲的英文跟英国人讲的又不同。在李昌钰的侦探生涯中，他所参与的案件遍布世界各国。那么在他的办案过程中，面对着不同的政法体系、人文背景，有何不同的感受？是否受到过当地政体的干扰？是否面对过利益集团的威胁？是否受到过各种各样的诱惑呢？李博士，我知道您一生办案8000多件，然后又获得了30个博士学位。那些都是 honorary， 就是荣誉的。荣誉是，就包括 musical 学院都给您发一个博士学位嘛？那就说明，就是不管是哪个行业，对您来说都是有深深的敬仰之情。对，觉得您是。不管是现实版的福尔摩斯也好，或怎么样，您缔造了很多的神话。那我就想问，在这8000多个案件当中，其中很多的是重大、重案、要案。那您有没有在这些案件当中，有过一些团体或者个人对您对于案件侦办的过程中有过一些干扰？离不开的，尤其是一些牵涉到政治性的案件。美国是两党政治 ，Republican and Democrat， 他的意见永远不合的。你好像一个新闻，同样的一件新闻 ，CNN 的报道跟 Fox 的报道，好像两件不同的事。所以这个压力当然是有，当然也很多人，想用金钱啦、地位啦，或者荣誉来add more pressure， 诱惑力很大。好像那时候 O.J. Simpson 的案件有一张照片，我照的，只有那一张，所以有一些媒体打电话说：“李博士，你有一张照片，我们要买。”我说：“不卖。”他说5万块，我说不卖。等一下他打电话回来说讲错了，是50万块。我说 That's an insult， 你侮辱我的人格。他打回来说100万，这价钱很高，一张照片我没有卖。这是 integrity， 你的人格。当然他那个主编就说，你要不然就是像人家讲的这么 high integrity， 另外就是或者你就是 totally stupid， 你太笨了，一张照片卖了，但是这个引诱在那里，但是我为什么要卖？你卖了一次以后，每个人都认为你可以收买了。通常我跟他们讲，有多少证据讲多少话，我们只能看证据。有受到过威胁吗？威胁倒很少，即使很多犯人，他们犯了法，他自己知道，因为我们到法庭出证，很多犯人都谢谢我，Thank you so much， 你是个 honest person， 不像有些警察做伪证啦，或者证人说假话啦。我们的证据在那里，假如是你的 DNA 就是你的，假如是你的指纹，我当然说这是你，不是你的就不是你的。
所以非常简单。但是律师 lawyers 他们 take side， 检察官是代表警察这方面的，辩护律师他代表这个 suspect 被告方面的，所以两个都有立场，两边都希望加一点压力，希望你能够偏到他那边去，所以常常会 create 一些不必要的 trouble， 故意去找麻烦。好像你假如变成辩护的专家，检方一定会去查你的大学的成绩啊，中学的成绩啊，你有没有漏过税啊，有没有犯罪啊，或者你1975年写的文章上面有没有一句跟你现在的政治不同啊，这个叫豆腐里面找骨头一样。当然很 bothering， 但是久了之后这是个 process， 所以常常很多年轻人或者刚刚到美国来的在这边做法医啊，做鉴识专家，常常受不了这个压力。因为那些律师有的时候做很无理的攻击，当然我们久了他没有什么太多的把柄，我也没有二奶，也没有三奶，也没有贪污过，也没有任何的把柄，他们可以。所以做鉴识工作人自己本身要自立，管理自己 self-discipline。也就是说做您这个工作是相当很严谨的，无论是在工作上还是您的生活当中，如果说但凡有一点问题的话被别人抓到把柄，他就会抓到你把柄攻击你。对，好像有个诺贝尔奖金的得主 DNA 这个 PCR 是他发明的，他的贡献很大的。在这个 O.J. Simpson trial 里边，检察官就问他，你在大学Berkeley 大学那是求学的时候你没有抽过大麻烟，他当然答得很好，他说我不记得了，但是检察官说某年某月某日你跟四个同学在寝室里面抽大麻烟，这个跟 DNA 毫无关系，他就用这个去 attack 你，攻击你。你好像有一个专家他到澳大利亚去开会，他开完会他没有继续在那里听别人讲，他去了海滩，律师找到了说你既然去开会你怎么去海滩，他说我去观光啊，他说你到的什么海滩，是裸体的海滩，所以他就很难为情，这个跟这个他要出证的东西没有关系，但是他攻击你。所以很多很多我们中国人在做我们这一行，他受不了压力就离开，因为常常就是在法庭里不能说谎，因为这些都有 record， 多少年后他们会找出来问你。原来是这样的。那刚才想说您这个办了很多的重大要案，那很多牵扯是国际的案件，比如说有中国有台湾有美国或者是刚才泰国意大利啊等等等等，那我想问一下您在侦查案件的时候，美国台湾或者中国他们的您在执法过程中感觉在合作方面有什么不一样或者不同的地方吗？每个国家都不同，因为每个国家的法律不同，政治环境、历史传承、文化人物通通不同，所以你假如说用同一个标准给世界各国很难。美国是个联邦制度，它没有中央警察，最高的警察机关就是州警，这50个 state 只有49个州有州警， Hawaii 它没有 state police， 但是它每个城市，美国大概有
2万到3万警察局。他的巡逻制度不同，他穿的制服不同，他用的配枪不同，巡逻车也不同。所以我们只管，我那时候只管 Connecticut， 旁边纽约、New Jersey、Maine 跟我无关。但是他们邀请我们去协助他们办案，所以一定要他们邀请我，我不能说自己 volunteer。好像很多人们张莹莹的案件，那是 Illinois， 是那个城 ，Champagne 那个城。但是其实很多人不知道，又跟那个城市没有关系，它是校警调查的，校警 contact 联邦调查局，所以是联邦调查局的案件，跟我们。没有关系，很多人问为什么我们不去调查？在国内是一个中央制度，公安部，各省有公安厅，地方有公安局，只要公安部指挥，是全国一致的。美国是个分权的，所以很多 system 不同 ，system 不同，你就不能说用一个想法去批评别人。第二个。很多的时候就是每一个案件不同，你不能用电影上面的情节，那个 CSI 鉴识专家从抓人到物证到法庭都是他包了，在现实生活上没有的呀。现实生活我们是分工合作，是个团队，像 CSI到了 second commercial， 他一定要找到线索。到最后一个 episode， 他一定要结束。我们的案件有些40年、50年还在调查。CSI 到结束一定是在 fancy restaurant 吃饭。我们哪里有到 fancy restaurant 吃饭？能有一个 hamburger 就已经很好了。常常工作到半夜连喝的水都没有，所以说大家看到电视剧的时候都觉得，哎呀，侦查人员、刑侦人员这是生活的这么好啊，对，开的是最漂亮的车，对，然后就是办案现场，就是觉得遇到专业上就是感觉很刺激，然后同时生活上也很丰富，但实际上还是蛮枯燥的一个工作，很长很 tedious， 是，枯燥有的时候并不枯燥。因为每一个案件都有不同的 twist， 所以你不断地在学习新东西。在他经手的8000多起刑事案件中，其中不乏举世闻名的大案要案，比如肯尼迪总统刺杀案、克林顿性侵案、辛普森杀妻案。那么在他的侦查过程中，肯尼迪总统到底是被谁杀害的呢？面对被人为所破坏的证据，他又是如何从容处理的呢？我们在采访您之前征集了很多网友的一些问题，但是今天可能有时间的关系，我可能就对我就挑重点来问，就是有网友其中想问，就是肯尼迪总统当时到底是被谁杀的？这个假如是我知道，我今天不坐在这里了。那发生在很久之前，11月20号，1963年，肯尼迪总统。当时他的礼车经过 Texas Book Deposit， 在6楼的角落有人开枪。Kennedy 那时候子弹进到他的后脑，从前脑出来，他的脑壳一部分飞掉了，子弹转了个90度弯，进到坐在他前面的 Texas。的州长叫 Connelly 的右背，进到右背又转了一个弯，打到他的左腿。所以当然很多人怀疑，在1998年，美国国会成立了一个专案的重新调查小组，当时他请我做首席鉴定专家，我们重新调查，花了很多时间。我们知道 Lee Oswald 是其中一个杀手，
他有开枪，但是他的动机是什么，永远搞不清楚。这个人是在书局六楼开枪的那个人，因为他的指纹在这个那个步枪上面找到，但是他在到法院的那个路上，在地下通道上被一个人叫 Ruby 近距离打了一枪，他就被打死了。 Ruby 后来在监牢里边生癌症死了。所以这个案件有六个不同的学说 theory， 有的说是副总统谋杀他，等不及了，他要做总统。第二个说 KGB 苏联人，因为那时候 Missile Christ 杀了他，因为当时苏联在古巴装了导弹。有人说是古巴 Castro， 因为 Kennedy 那时候派人去进攻古巴。有人说是黑手党，黑社会，因为他的弟弟叫 Robert Kennedy， 是做最高检察长，要整顿黑社会，所以有人说他。有人说是玛丽莲梦露的事情，是他太太可能要杀他，所以这种不同的学说，不同的议论，所以到今天50年后，我们知道 Lee Oswald 是其中一个人。至于有没有第二个人，见仁见智。在美国，美国人最喜欢就是 conspiracy， 每一个案件都是有 conspiracy。你说现在 Trump 的这个 Russian Gate 也是 conspiracy， 所以美国就是有个 Independent Counsel， 这个 Kennedy 案件，当时 Independent Counsel 请我们去调查，我们做了一系列的调查，很不幸就是那个案件现场没有处理好，其中一颗子弹就是打中 Kennedy 跟 Connally 那个子弹有找到。所以假如说那个子弹真正的打了两个人，这两个人的 DNA 应该在那子弹上，多少年后我们要准备做 DNA， 大家都等着看，这是整个案件的最重要的观点，子弹会不会转弯？因为很多的专家学者说子弹不会转弯，子弹当然不会转弯，除非打到一个跳弹，叫做 ricochet。Kennedy 也没有打到头上没有印的东西 ，Connally 也没有，但是忘记了，很多人忘记了，人是会动的，不是一个静态的物体。你假如子弹正好打到他，他假如头一转，他的头转了，他可能在跟他太太讲话，或者在跟民众招手，那子弹就自动转了。所以这个子弹变成最重要的物证。当时联邦调查局做 DNA， 最后发现很多 DNA 在子弹上，就是没有总统 Kennedy 的，也没有 Connally 的，都是别人的。结果为什么？原来当时他们法医拿了子弹，就用刷子冲冲洗洗，给上面的血啊、肌肉啊，通通洗干净，再看弹道。那洗了，所有的 DNA 都洗光了。以后每个人检查子弹就摸一下，他们的 DNA 反而到了子弹上面。所以一个是很宝贵的教训。证据被破坏了。对。所以说您当时在接触这个案件的时候，就发现这个案子可能根本无从考证了，因为证据消失了，就变成了一个悬案。悬案。哦 ，OK， 那其实我觉得在您经历这些案件当中，可能有无数次这样，就是比如说，或者是证据被破坏，要么就是现场被破坏的一个情况。那您当时面对这些事情的时候，心态是怎样的？当然，起先年轻的时候觉得，很愤怒，但是现在，因为我们不能用现在的眼光去衡量50年前他们的水准，
这个只是告诉我很重要，教育太重要了，所以我现在大部分的时间就是用在教育上。现如今的李昌钰早已功成名就，年过八十的他可以卸甲归田，安享余生，但是他的身影却依旧出现在世界各国。原因很简单，他希望下一代能够继承他的精神，成为一个比李昌钰更厉害的人。首先我个人也想代表很多人想问，什么条件的人才能成为刑侦人员？刑侦因为有很多不同的专业，我们有36个不同的专业，解释科学刑侦的专业更多。你好像做调查的人员，那就要很细心，你假如要做 DNA， 你就要 molecular biology 学过做 DNA， 所以不同的专业，我们会有专门研究蛆的叫 entomologist， 昆虫跟蛆，我们也有专门研究细菌的，也有研究指纹的，也有研究枪支的，所以各行各业都不同，最主要就是要有专业知识，第二个要有逻辑思维，第三个要绝对公正，有什么话讲什么话。年轻人希望他们能 have knowledge in their mind， 不管你哪一行哪一业，你专业知识一定要有，所以年轻人一定要 continue learning， 这个你将来的未来的世界是 knowledge control。 第二个要 courage in your body， 就要有勇气接受挑战，不怕困难。第三个要 honesty in your heart， 要诚实，做人做事交朋友尽我们的力量。第四个 have friend in your life， 要有一些朋友，我很幸运有很多朋友，所以在 life 上面你就不觉得 lonely 孤独，因为未来的是一个团队，你中国人一定要团结才能有希望。80岁高龄的他如今依旧精神矍铄，步伐矫健，并且时常会出现在综艺节目的舞台之上。那么最后让我们了解一下一代传奇探长现如今过着怎样的退休生活。之前就看到您上了很多类型的节目啊，有这个访谈类，有综艺类，还有娱乐类。最早2006年我在看您康熙来了的时候，我是在大学宿舍里面，当时我比较惊讶，我在想说我崇拜的李博士怎么去康熙来了。不是说康熙来了不好，因为它是一个纯娱乐的节目。当时您是康熙走了我也去过，康熙走了也去过大 S 小 S 都去过，中 S 都见过，都见过。那当时就是包括您现在来说，对于选择节目来，就是您是怎么想的？是一个传播的工具，传播的工具，要社会大众了解见识科学。起先在美国我们都不想上节目的，但是后来发现媒体常常误导，很多时候他们找不到真正的见识人员，就找个大学教授啦，或者找一个他讲的根本跟事实相反很多的。所以后来我们 Academy of Forensic Science 这个全世界的联谊会，见识科学协会觉得我们见识科学家应该走出去给社会大众一个教育。所以那时候 Larry King 啊， Nancy Grace， 所有美国的媒体我们常常上他的节目。但是很多的见识科学家在实验室非常好，等到到了媒体的时候突然讲不出话来了。因为尤其 television， 你的 soundbite 只有3分钟或者30秒钟，你30秒钟要 deliver 这个 main idea， 你根本不能说，今天非常高兴，这样30秒就过去了，你还没有讲到这个 Kennedy 到底是被谁杀了。所以我们现在训练见识人员。这个媒体的采访协助帮助他到法庭出证是一个锻炼。现在这个警政厅那时候我也训练所有的高级警官，他能够接受媒体的采访，
因为过去已经过去了，时代在改变。在农业社会很简单，农业社会到了工业社会还不太复杂，你可以说正在调查。到了工业社会到商业社会，这 communication 变成很快了，现在变成 E 社会，将来到了 M 社会，好像警察黑警察白警察杀了个黑人，你警察局长说 no comment 或者 we going to investigate， 那老百姓就不相信你了，因为大家手机都已经照到了，你还要说三个月之后再公布结果。所以这个你要很快的能够给正确的消息传到社会社区，那才会不会有暴动，才不会有烧啊抢的事情。所以很重要，这 interview 也是一个学习的 media。 明白了。还有一个问题，就是您现在的生活状况如何？生活状况慢慢恢复了，去年我太太去世了，我们结婚57年，我们谈了3年的恋爱，所以我们两个在一起60年，所以60年的一个伴侣突然不见了，当然很伤心。所以我在去年7月的他，因为过去几年身体一直不好，所以我一直陪同着他，两个人相依为命。现在他走了，我怎么办？当然儿子女儿跟朋友都非常照顾，但是他们都有他们的生活，我不能说依靠他们。但是我太太就跟我讲，你假如他先走，我一定要坚强地活下来。所以我现在就坚强地活下来，很多朋友很关心，有些很多朋友他的朋友啦，我的朋友啦，都很照顾我。所以现在生活就慢慢恢复正常了。同时有很多学生跟着我，假如我放弃了没有个梦想，那他们怎么办？跟我在我们中心一起工作的同仁，我假如放弃了他们怎么办？所以在最痛苦的时候你也不能放弃，要继续努力，继续有个希望。很幸运，就是他一个好朋友跟我们认识10多年了，现在他来照顾我的生活就比较生活上回家有饭吃，也不要自己洗衣服啦或者扫地啦，很多事情会帮助的。我相信您要是有任何的需要，会有无数无数的人愿意去帮助您。如果您生活上，无论工作上，估计是隔行如隔山，没办法。如果生活上的话，生活上很多人去支持。很多美国朋友都说我们搬来跟你住。我说你不会说中国饭，他说我已经买了一个 cookbook。所以他们也很天真，很好，很可爱的，是。好，谢谢啊，谢谢 ，OK，Thank you。